所以说今天一开始就邀请家己囡仔谢生佑头家谢老板来跟咱开讲。啊，一方面是背大米，啊，一方面哦嘛是诶，咱做伙个伫咧余广诶第一集开播诶时阵，会当互所有听众初见面有一个熟悉诶机会。啊，这想讲大家其实嘛无熟悉我啦，所以我想讲啊，不然两来生快问快答，好不好？你知影即马真时间快问快答，就是我凊彩问问啥，我马上问你。哦、简单的好，做刺客吼，啊，你还马上回答哦，啊，回答了未使，佮问讲为什么卖问遐济，换你问我呢，啊，两个人呢，互相问下嘛，对对对，等下过来无？今麦头家你准备好未？好，来开始。好，开始，请问你今麦到底倒位？我今麦到底来哦。好，啊，你问我。啊，代表你过去做甚物工课？我就是做广播的。做广播。对。安尼，请问今麦头家，你伫咧开好时机进前做过甚物生意？无，拢无做过，做好大，做好大。特别你住倒位？我住宜兰，即马头家你家宜兰对无？要唔过你台湾上介意倒一个砖头？上介意什么所在？同介哦，这足歹回答的呢，足济啦。是会惊得失人是无？无，拢足介意啦。迄个吼是讲是迄个挖山有挖山的风景啦，啊，靠海有靠海的滋味啦，拢无同款啦，拢未歹，拢未歹。这题歹回答，这也讲唔对吼，后盖出的也去用金。好，我你问我，啊，大米是啥叫大米？哦，因为我细汉的时阵呢，迄个时代人拢叫我一个绰号叫阿米，还是阿米阿米阿米，伫我的印象中啊，这声音真深刻。我后来问阮母啊，讲妈是啊，我细汉。囡仔的时阵，像那些隔壁三金伯、三姐公拢叫我阿米，讲啊，你都行路，迄脚的形哦，袂输迄阿伫咧行路。所以阿米阿米，然后一直到我大汉啊，我用做广播这部设计哦，伫这个电台合作，就想讲啊，好这个名，好这个电台好，有当下就想讲较亲切嘞，迄名就常常换来换去。有一天我就想着讲，迄来宾有当时啊，若要叫我本名林琼美吼，叫袂出来。我知影我这名无好记，所以我归去甲迄细汉我的记忆当中，迄个阿米阿米大米大米，我就甲伊提出来用。啊，而且笔画嘛足简单的喎，所以我就决定好啦，从今以后我的做公布这部名就是大米，大小的大，米饭的米。哦，啊，讲实在，迄当中我也未开始讲决心要做农村广播，迄当阵拢要是你做流行的音乐啦，啊，竟然这个米吼名字的好料，嘿，缘分人的那个，就一直来啊，嘿，都一直为产生为土地起，个做产个农业，个我家己土生土长的这个种卡囡啊，有足深的缘分，我都开始。我当继续问你不？好，因为你来宾上大嘛。啊，你做这个农村的广播吼，你感觉含一般的迄个流行文化的广播，同介大的差别是啥物？流行的文化，即个流行音乐上，伫咧放的时阵啊，大家拢嘛在做这电台啊，好事联播网啊，中广啊 ，Hit FM 啊，啥物，你都是拿迄收音机，那是开落去开枪啊，伫听，迄都是背景音乐。你就是要听音乐尔嘛？啊，做 DJ 的，你话你莫搞我想啰嗦，讲一段，我就是要听歌，我唔只听恁的电台。所以讲，伫咧做流行音乐电台的时阵，话拢少少啊，袂使你讲伤侪话，因为不要打扰听众。哦，啊，咱做农村的无讲，袂使，咱一直讲话。对，因为农民吼做无聊，哎，产地做无聊，哎，塞船啊，渔船啊，惊到渔民嘛。对对对。所以塞船啊出去，哎，做无聊啊，敢听海音声啊，但无讲一下话吼。是安尼。啊，无一直塞嘛，做无聊啊。嘿，我你安尼讲这个情景，好，我伫咧想讲塞船啊，啊，佮有海的声啥，迄垃圾又唔对，爱放啊，足大声，足大声。哎，但是有一个问题吼，我嘛足想要请教咱家的迄个塞船啊渔民。嘿，所以等一下有人会当口音来甲我回答，我嘛足欢喜。是，我捌一届对人去塞船啊。嗯哼，我是伫个宜兰吼，要塞去鼓山岛。嗯哼。嘿，足无聊呢。等下，你有船，家己为宜兰塞去鼓山岛。不是我的船啊，人的船啊。OK， 好。嘿，渡孤呢？嘿，你看起拢无物件，啊！你也讲咱伫个路顶赛，佮有青阳顶对无？你也去打洞啊？哎，拢无呢，赛船啊，拢坐洞，哦，下边渡孤吼，嘿，赛，嘿啊，渡孤啊，方向偏起边啊，我想，哦啊，其实我想讲渔民去赛船啊，吼，啊，迄个声真大嘛，所以讲话有当时啊，人嘛，无方便啊，听，我讲哦，迄些渔民吼。啊！伫个海中啊，你啊，
足孤单的感觉呢。嗯，对啊，我现在是嘛，做要了解讲迄个渔民吼，啊，逐工伫渔船顶安尼驶船啊，迄个心情吼，嗯哼，嘿，啊，敢会寂寞啊，啊，敢会紧张啊，我无亲人顶通看，我是啥足紧张诶。你挖这个坑，你等你厉害啊！反正讲过会，人去内底足济足济趣味诶，工课咱唔知。办卡拉 OK 安尼，无啦，拢嘛伫无闲工课。你讲迄个景色，我真正。一个想就知道那真的辛苦，是啊，我们这样说下去是要跟大家希望说好，大家睡不然你说喔，等一下就要打电话，你不然怎么开讲的是我们的真的有希望朋友要来，就是确定你有在听哪些喔，刚才有人跟我说你可以打电话控制2333-1371 02-2333-1371，这样喔，现在我为了要也算说对我们的特别来宾有一个迎接的这个仪式，所以说我选一首家己孩子唱的歌，哦，这一个唱可能就更加对到你刚才说的那种早准的心情希望，生命中的太阳，什么人的歌你有家己孩子哦，家己孩子哦，对对，他唱这首叫做生命中的太阳。阿浩，你安尼无礼貌？我唔知，我是足少听音乐的。蔡进南哦，蔡进南家己音啊。爱的太阳，求恁通离开我，我可比海上孤帆，行无路走入黑暗。随南风，驶入港。这蔡进南的歌声《生命的太阳》，伊是家己新港人啊。哦，新港。系啊，应该离台北无远吧？无同方向啦，不过就是，新港是较我要过北港那边遐。哦，好，安尼听出来我对家己无熟吼。无熟，林刚带你来佚佗。感谢你，咱来讲哦。像今仔日农历十月初六吼，顶礼拜三立冬，今麦头家你知影立冬无？我知。啊，你有伫立冬即工特别做啥物代志无？哦，迄工做热，是啊、哦。咱一般立冬吼爱来食姜母啊，结果迄工大概啉啤酒。啊，所以其实这个问题吼，嘛做大地讲咱农业的朋友吼，大家来思考，因为咱这个气候变化真严重啊。对。啊，这气候变化严重吼，直接。来影响到就是农业的行为嘛，吼，因为你的节气拢走正伊嘛。啊，我情况咱伫农业可能咱就一般接触较济吼，啊，伫渔业的所一部分咱就可能较无了解，所以渔民朋友要来甲咱分享嘛是真好，讲这个到底咱即马这个气候的这个剧烈的变化吼，伫因咧行海咧捕鱼啊，敢有啥物足大明显的？影响，我想应该是拢会有啦吼、但这嘛是一个真，其实是咱爱去面对，咱一旦讲吼，搁来这几冬哦，这气候的变化愈来愈搁较严格啦吼、啊，这农业要安那来转型吼，来面对这个问题，这是其实这嘛是一个真严肃的，所以迄天吼。虽然真热，啉啤酒，我啉到一只都无欢喜，然后思考才是严肃的问题。对，啤酒明明都啉到真爽，佮点仔讲真严肃。其实我会记得阮母啊，哦，咪妈有讲过，伊拢会讲一个俗语啊，讲吼，人呐无叫天理，天都无叫价值。嗯，今麦头家你捌听过无？捌吼，这话感觉即句听到真叮当。人无叫天理，我感觉那是肯定今麦气候变迁来讲，就是。
这地球的母家这么小啦，就咱家己母的嘛，嘿啊，对吧？啊，所以咱家己母家这个形，即马二十四节气嘛，拢无照咧行，立冬一冬食补的时间，结果是爱啉米露，都拢唔对起啊。啊，尤其呐，对农民、渔民来讲，这都更加辛苦啊。啊，尤其谢老板，你这好时机农时整合哦，你就是农业啊，个食品食物整合的一个社会企业嘛。对较青训的朋友来讲哦，你这伫咧做这项代志，当然嘛是应付着即马规个大环境的变化，所以这挑战太大了，对不？应该是讲吼，我伫咧创业进程吼，有真大一段时间是咧关心讲环境的议题吼，啊农业的议题，啊但是吼，咱这关心这议题吼，咱也无多去创造一个市场。吼、哦，啊，用一个新的市场咯，让消费者的消费来去改变，吼、哦，来去影响着生产者的行为，安尼，其实吼、哦，咱希望的这种较对环境较好的生产方式，吼、哦，是嘛是无多发生，吼、哦嗯，啊，我无等于讲哦，咱即马比在讲农业，你的农业来讲，咱先讲啊，农民拢会劳作侪肥啦，吼、哦，啊，会种农药遮的问题啊，我等于讲这袂当。专人拢去怪这个生产者啦吼，因为咱这个市场吼，消费者伊是一个同重要决定的力量嘛。对啊。啊，消费者讲啊，歹听，大家无愿意加开寡钱吼，啊来吼这个生产者吼，咱减用农药、减用化学肥料，啊，你虽然生出来物件会较无好水，但无要紧啊，阮消费者愿意用搁较好的介绍来买这物件，你当然生产者都无需要安尼去生产嘛。啊，所以我开对这个社会运动吼、哦、来转变讲，啊，无咱来创一个事业，哦、啊，用这个事业来带来去吼、哦，有一种来创一种。诶，市场的消费的需求哈、哦，啊，进一步，卡来引导着生产者的生产行为来转变嘛，哈、哦，啊，这是一个较健康的模式哈、哦，所以这是我当初的想讲要创业的一个理由，是，就是用消费来改变世界哦，这个名词即马讲起来，咱已经。感觉讲，这样做嘛，是当做讲，咱为什么要关心农村、关心农业？啊，简单讲，你是要安怎关心，要安怎做，就是这嘛是大米家己发觉讲，甲谢老板有淡薄要追求的一个共通点。咱拢希望讲，透过咱家己原本擅长的，我擅长是广播，你擅长是啥物？我擅长哦，就是做阿哥。做阿哥，做阿哥，无啦，我押钱。我擅长其实是教册啦。哦，对。咱认真讲是啊，但是我已经足不爱教册，教册也无聊。所以不管是用教册还是我用广播，其实咱都希望讲用咱会晓的一个专长啊来好好提倡啊嘛是来听各地的声音，都、就是要希望用消费改变世界。是。啊，佮另外一个这个。名词，这是我为咱的好时机的这定位来面，我看到你讲希望要建构饮食正义的社会。今麦头个这台语变哪讲？你讲我听，建构饮食。大家讲，咱先讲吼，正义这个观念啦吼。是。这吼啊，足济人吼听到正义头壳就戆啊！吼哈，讲什么正义啊？社会正义、人权正义，讲到正义就拢头壳足疼的吼，拢无得解释到吼，咱一般的人吼拢听有。嘿吼，其实是因切读无通啦。哦，真的啦，真的啦。咱若你解说一个问题吼，一定爱让大家人拢听有吼，渔民、农民拢。什么叫做正义吼？正义的意思就是嘟嘟啊好。啊，咱嘟嘟啊好，嘟嘟啊好，嘟嘟啊好。哦，真的，嘟嘟就是爱你爱做代志，爱有一个站则开啊。嗯哼，啊站则开讲嘟嘟啊好，啊你所以咱也。咱伫咧北京，伊讲过犹不及拢未使。哦，伤济啊，伤少拢无好。嘿，拢无好，哎，拄拄啊好啊，正义就是迄、那个，咱你也看吼，迄样西方你讲迄，你用迄个刀型吼，要来表现正义，就讲画一个天平嘛吼，啊，拄啊好。一个亲啊嘛吼，哎，一个亲啊嘛吼，啊吼，两边拄啊，啊，所以即正义的意思就是讲，哎，有怎怎的拄啊好，拄啊好，而且恰如其分的吼，然后拄啊好，这就是正义，以这个礼数吼，同。基本的，啊，别那拄啊好，就是咱有一个规矩，啊，这个规矩吼，去约束每一个个人吼，去约束每一个整体，啊，这规矩，比如讲，别讲啊，我的规矩哦，啊，别人规矩无什么事，这规矩是一样讲，大家人吼，拢爱去遵守的吼，啊，这叫公共的规矩。
公共、哦、大家共同遵守的共同啊，什么叫大家共同遵守、哦、这共同、哦、不是说我的规矩加你的规矩、哦啊、加他的规矩，大家规矩加起来共同的规矩，不是这个共同的规矩，意思是说、哦、咱大家、哦、跳出不要以我自己的利益的角度来看，好、哦，咱以整个的利益的角度来看，啊，我举一个例，然后举一个例，好、嗯，咱、哦、渔民出去捕鱼啊，大家都嘛想要讲，我鱼啊抓愈济愈好。但你捕鱼应该是讲抓鱼啊啦，哈、哦，抓鱼啊，大家抓鱼啊，啊，我当然抓愈济愈好，啊，但是大家拢抓足济，啊，到尾就无鱼啊嘛、嗯哼，啊，所以咱想要讲，这个共同的规矩讲，咱袂当以咱大家同大的利益来甲加起来袂使，哦，大家同大的利益加起来可能。结果就是大家拢掉顶嘛吼、嗯，所以较好是讲，哎，那个共同的，咱大家拢先家家滴滴下滴边下来思考，嗯哼，哦，安尼，迄个吼，同拄啊好，迄个同站站的应该是安那，哦，啊，咱就足紧的寻着答案嘛，哦，安尼就是吼，哎、嗯，咱大家靠站站的吼，卖大家拢吼吼，拢、哦、这个时间要了解，是，了解莫安尼，所以这就是讲。所以你若讲正义吼，同简单的解释的站拆开啊。嗯哼。啊，说饮食正义的、就是艺术的是安尼嘛？你消费者，我想甲消费者讲啊，啊，恁买物件吼，买农产品，咱买个俗，啊，买个澎湃，诶，吼、欸哦，又要马儿好，又要马儿。啊，买爱澎湃，买个爱俗，啊，买个爱无全农药，我讲这个无站站嘛。嗯。我消费者你就无，啊，这无站站，你就无正义啦。哦，啊，你搞这个代志。哦，要好，要阁无农药，要阁澎湃，啊，无这个代志，这个无沾沾嘛。啊，沾沾讲啥？咱得爱了解。啊，比如讲，迄、那个菜价悬吼，嘛卖吼，啊菜价低吼，啊嘛卖，啊就无沾沾。啊，讲一个较公平啦吼、哦，较公平吼。啊，有讲，所以我要希望讲，咱啊来创一个事业，讲咱一旦来创作一个消费模式，消费者、生产者，大家关系较公平咧。嗯嗯嗯。吼、哦，你消费者特别吃好。你也付较侪钱啊，嗯，好、哦、啊，你起码消费者付钱，来都要生产者，你都爱诚实啦，你都爱诚实啦，吼，啊，你袂当让消费者付较侪钱，吼，你希望讲你用对环境较好的方式来去生产，啊，你都爱做到啊，对啊，吼，啊，袂当欺骗啦，吼，啊，这就是一个咱讲一个公平，吼，诶，较符合正义的一种生产交消费的观念，嗯，啊，其实反正咱第一个是。大家都要有站站啦，吼、嗯，安尼啦，袂当想贪心安尼，系啦，袂当想贪心啦，吼，啊，袂当想好笑啦，啊，迄、那个消费者要求袂当想过分啦，嘿、啊，大概是这个意思啦。这间公司有很多开个单嘛，超五年，哎，有很多开落嘛是不简单，所以其实讲，这嘛表示讲，其实咱这个社会吼。咱的生产者就拢已经达到一个水准，大家其实拢对这种吼、哦、较有站站的这种诶，咱讲这个买卖模式，大家其实是介意的。嗯，你为着要这个建立这个嘟嘟啊好，这个饮食正义的这站站，结果都唔是讲干呐做生意讲，诶、欸，我介绍即马有一个这个社区的要来买啊，介绍这个农民安尼互相熟悉无？你都爱两边拢爱去。做教育，是是啊，去办课程，嗯哼，这是哇，这做汤会真济。其实交大米你做公布嘛是同款啦吼。其实吼，咱的社会吼，咱整体也拢希望提升。其实教育是一件足重要的工课。嗯，啊，其实吼，足济的代志拢是有教育的意义在的。咱讲广告营销，广告营销嘛是一种教育啊。嗯、咱来教育消费者讲，哎，什么物件是好的？咱来教育生产者，市场需要什么嘛？广告嘛是啊，所以其实我当阵只是这个想法嘛，吼。咱你买物件，总是爱甲生产者，总是爱甲消费者讲，我要买啥？啊，总是爱甲消费者讲，这个物件是安那好嘛？嗯哼。啊，但是咱过去吼，伫一般的市场。拢是较依照这个消费者的需求，单方面依照消费者的需求，吼，啊，去分家规嘛有啦，吼、嗯，啊，黑白讲嘛有啦，吼，啊，讲哇，这食落偌健康啊，吼，这食落啊，啊，这是我讲，哎呀，但是咱敢干拿这个方式来做营销，我敢会当讲我咧介绍、介绍我的物件的时阵，我甲这个物件伊的生产的过程。
咱阁讲较清楚，互消费者了解。咱互消费者了解讲，你的每一个消费联动着、影响着生产，才是啥物款的生产行为。这生产行为，伊可能造成着环境啥物款的效果，啊，这效果可能伫咱后一代，伊就会去拄着。咱甲这物件变作咱营销的一个部分，哦，啊来转化着消费者伊消费的行为。啊，所以这是我是安那讲吼。咱要创造这个过程，咱得爱必须爱去做这个教育的工啊。其实你也莫甲看作教育，伊就是一种我特殊性的产品吼，诶，一种宣传的模式嘛吼。安尼讲其实得较好理解。好，后边这句我你是讲好理解，我是我是三条线，我听到也无甲遐，因为啊，伫咧那里一开场就讲哦，这是社会企业好时机在创办的时阵，社会企业这当然哦，这边讲嘛要跟人讲几句。是。好啊，无时间讲迄几个字，咱这个社会企业其实要搞诶，有当时啊，人会想讲啊，你这伫做功德诶。啊，想讲有人讲我大米啊，我进前做这个我爱生狗的艺人，做过我爱生狗这部的时阵，哎，这部拢家己拢开钱啊，来安尼设计，拢规直播费啊，无收半仙钱嘛，无卖产品，什么拢无。人嘛想讲啊，你要关心农村农业，所以你做功德是无？无呢？啊，不过我伫顶日啊，伫咧论坛，台中东海大学论坛，听到谢老板你伫讲讲哦，你总算伫咧修两台。面露了，你总算有不清楚功德、甲做生意、甲做事业，这三项真无同款，这又是另外一集。那么做功德，还是做生意，还是做事业，无同款。所以今麦要做什么？你今麦要做什么？咱今麦吼，小微企业本身嘛是一个企业的哈。啊，所以小微企业伊同简单的解释吼，就是讲咱一个企业，咱企业伫咧经营的时阵吼，咱一旦吼。大家小听哈，这个上下，因为讲企业你赚钱，啊，拢干阿顾你家己的公司，买啦，咱来顾吼，顾好大家。其实台湾吼，台湾的这个中小企业吼，过去中小企业拢做团结，做团结，大家做伙烧金。啊，其实小企业对球员嘛是安尼，啊，像咱个是农业嘛，同款嘛。我做一个通路，交生产者，交消费者。啊！大家卖用竞争的关系，咱大家烧金，啊，加一个较好的这个生产交消费的关系来给营造出来，其实这是小企业的精神嘛。啊，真好理解啊！所以这就是我今嘛在做的，我希望用事业的方式来做这件工作。以后吼，你做的这个工作哦，应该那有机会啊，因为你做的包括照顾环境的青菜水果啊，友善动物的畜牧肉，拢在你的产品里面嘛，还有生态养殖渔业，这个嘛真符合咱的地渔广。是。所以，哦，我感觉这议题真多呢。今麦头家你不简单，没啦，不怪头毛白加紧。对啊，好白加。今天你老这。伫咧最后，我嘛是想讲，甲谢老板开讲遮尼济，咱先顶个是起一个头，会当知影讲，咱这都是咱这个节目的精神，咱想要关心诶，这个议题大概都是伫遮，啊，当然嘛是要较轻松咧，虽然大家今仔日可能要真青昏，无可能入来，我知影这感情是豆豆培养的，我知影无紧豆豆来，我想要嘛是预告者，像讲伫咧顶日啊听。谢老板，你演讲的时阵哦，我感觉真震撼的是，你带出一个问题，是讲十年后台湾的农业是什么型？咱应该去想这个代志，甚至但是嘛，应该是去想十年后台湾的企业是什么型嘛？这，所以你敢甲咱讲你想着什么？十年后台湾的农业，几分钟和你讲？几分钟哦？起码存30秒。我感觉技术要提升啦，因为十年后人会变成一个足欠缺的资源。技术的部分哈，好，安尼真正时间是不够，已经11:59了，大家准备吃中昼啊。哦，安尼，我希望真紧，咱的节目上过会当更加谢老板继续开讲。是，谢谢，足感谢你今天来陪我。好，唔敢。所以，嘛感谢所有的朋友，今天当伫咧听现场直播的朋友。中昼食饭啊，会当讨论看卖啊，今仔日大米甲芝麻头家开讲的话题，阮去讲着啥物？阿妈因好，阮回馈会当加入渔广电台 FB， 后礼拜再会，拜拜。